期之后的话，一个好处就是说你用执行就可以了，那你就不用再每次都要再把它事情重做一遍，不用你按下去就 OK 了。但是它有个缺点，就是说哈，它这些东西都固定的，所以呢，将来如果说你想知道如何去编辑它的话，像这些程式哦，都是可以再重新编辑的，也就里面的程式不是写完就只能这样哦，里面还可以再增加或减少，或者换一个方式写都没关系哦。那怎么去变更它？待会我们再来看哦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先来讲一下如何增加按钮，因为刚刚这边执行虽然也蛮方便的执行它，可是实际上当然还是没有像这边有按钮来的好操作，所以呢，我们如果今天希望在旁边哈，把刚刚那两个句子呢，帮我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个地方。那记得我可以从这边开发人员插入，这边有按钮对不对哈？记得左上角的这个按钮，然后呢把它在这边记得按住它不要放，向那个右下角拖拉就可以了。我做一次给各位看哦，按下它，选这个按钮哦，是表单控制项的按钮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它会出现一个十字，小十字，按住不要放，向右下角拖拉。哎，特别是大小你自己决定啦，反正你就按一个那个按钮放开。然后它这个时候会问你说，哎，你刚刚你要产生那个按钮哈，你要按下它是执行哪一个句期？那我要按下它是执行这个手机号码串接，好。然后我的习惯是把上面的名称复制一下。哎，名称为什么要复制哈？按确定你就知道了，因为它上面叫按钮一。习惯上是什么呀？会把它改成跟句期名称一样，所以把它贴上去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底下是清楚，所以再插入一个 ，OK， 好，手机号码清楚，再复制，贴过来 ，OK， 好，然后按下它，按下它，这样就大功告了。不过哦，这个地方会有一个，按钮有没有？你会发现你再怎么样这个厉害的人哦，说真的，每一次要拉一样一模一样大小的按钮也是不太容易的。所以像刚刚那怎么办呢？你想说可以怎么样？按右键哦，它有空点的，不过你可以再调一下，或者另外一个方法，它上面我记得它有那个格式可以调整它的对齐方式啊。OK， 不过哈，我自己的习惯是这样，我通常哈。如果要做一样的大小的按钮，我习惯上什么？下一个按钮哦，我不要用那个刚刚这个插入按钮再做一次。我的习惯是什么？先把这个复制一下，用这个按钮呢，把它贴到底下。可是它长一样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按右键没关系，你就是在修改它，指定句期，把它改成重新点一下嘛，重新清除，然后重新再给它名称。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哦。一定就一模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特别注意啊，这个是一个小技巧。当然你也可以再拉一个，但是要把它做一模一样实在是非常困难。按下它清除，这样就 OK 了。另外的话呢，还有一个部分就是做完按钮之后啊，刚刚有讲到编辑。不过特别注意啊，我是建议呢，你目前暂时还看不太懂到底里面写什么程式。不过将来我是建议哦，你可以慢慢的在上面加一点东西，加什么呢？第一个，一其实哦，它是帮你写程式，写什么？写这个 range 14.slash， 意思是什么？游标放在这上面。第二个的话呢，记得前面加单引号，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就是注解了。后面，也就是你写这个后面哦，单引号。开头的话，后面东西是不会被执行的。二的话是什么？把公式加上去，有没有？那三的话呢，就是什么？三这个地方哈，就是帮你做向下填满到这个范围。那也就是说呢，如果将来哈，你要让程式可阅读性高一点的话，请各位记得在上面加注解。那至于加什么名称哦，你自己可以。按照你自己的习惯去撰写，所以我这边有没有？我这边有写好了，我把它拿来，那就直接拿这个，
好，把它盖过去啊，哎，其实就有没有加上去，一手机就是游标放在一是那个储存格，输入公式向下填满，哎，那这个好处就是说将来哦，你只要录制完的东西哦，你回头再看你也比较看得懂，不然如果你没有写这个注解哦，说真的，下一次你回头看你根本不知道你做什么。OK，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来画面再还给大家一下哦。OK， 切一下。好，所以增加那个按钮哦，然后并且再把那个录制好的剧集上面哦，请各位自行再加上那个注解。注解的话，习惯上一定就是开头一定是单引号开头哦。